在你的心中，有没有一个人让你朝思暮想？有没有一个人能够在你无聊的时候，你总是会想起他？在你开心的时候，愉快的时候，也总是想起他。在我们的生活当中，如果你对一个人念念不忘的话，那么相信对方也一定是有所感应的。那么你知道对方内心对你的看法吗？我们一起来用塔罗牌来占卜一下吧。塔罗规则一，现在让你自己的心静下来，然后深呼吸，放松一下精神，不要去思考其他事情。二，之后在你的心里面默念他的名字。三，凭你的第一直觉选择一张你想打开的牌。四，选好了之后就不要改变，相信自己的第一直觉。塔罗牌里，你是有非常可爱的人，他也是很喜欢你的，并且觉得你是一个非常善于沟通而善解人意的人。因为在大多数的时候，你总是能够知道他内心里面的真实想法，同时也能够细致入微的照顾他。但是有的时候，他也会觉得你会有一些啰嗦，对他管教的太严了，让他有一些喘不过气的感觉。所以有的时候适当的放松还是对你们之间的感情更有利的。想要详细占卜的可以咨询私信老师。塔罗牌底，喜欢你，但是却并不一定觉得你们之间的感情能够坚持到最后。所以一直以来他都是一个非常悲观的心态，其实他的内心里面还是有你的位置的。毕竟你们已经有了一定的感情基础了，但是两个人之间却总是有太多的不安和怀疑，而且有的时候也总是有一些隔阂和小矛盾，让你们无法很好很愉快的相处。所以他对这一段感情并没有抱太大的希望。想要详细占卜的可以咨询私信老师。塔罗牌 C， 你们之间的相处是很愉快的，在一些问题上也能站在相同的角度去思考，但是呢，在相处过程中你们不太善于沟通，导致了问题的日积月累。目前来说，你们要打开心结可能是很容易的一件事，但是难就难在双方都没有勇气去迈出那一步。对方心里是非常的想你的，但是在面对这一份爱情显得有心无力。想要详细占卜的可以咨询私信老师。塔罗牌底，你们的感情是那么的平淡，你一直都没有办法的进入对方的心中。虽然你们在一起的时间已经不短了，但是对方对待你们的感情方是不是你想要的，他的心中对你的对这段感情一直都是保持敷衍沉默的状态，懒得去经营，没有刚开始的那种些许热情，会让你觉得很累很迷茫，像放下但又不甘心。想要详细占卜的可以咨询私信老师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